又記起上學時代你説吻，初吻被周國偉奪偏去，在 5D 班裏為撒嬌的你未能睡我說，這秘密聽過數十遍，故事變得有趣。情人換了我們四位又大了幾歲，早替你配對不變是朋友吧。我們注定成密友，都鬥嘴嬲過，但很快會過去，不會為微細事判罪。我們注定成密友無疑慮，一有事總企那裏不會退。面對工作極疲累，我說想秘密請假撤退，在2點鐘裏再訴苦我又流淚。你說當我立心要去放肆，記住你都會去。人成熟了，我們四位幸運抱緊誰，不棄我遠去，只信任朋友吧。我們注定成密友，都鬥嘴嬲過下，很快會過去，不會為微細事判罪。我們注定成密友沒疑慮，親厚度竟勝過愛侶，怎會退？一有事總企你那裏不會退。